候，是吧？那倒是。火候大了就不好吃，老了。你要火候小了呢，也不好吃，硬了。对，一定要种的。对，你那水加的很好。我的水。对，你的水。但是他一看真的就是，估计你妈妈的厨房你可能一年不会进一次。我找不着东西，什么都找不着。因为连我都能很快的帮你找到什么什么盐什么，他完全搞不清在哪儿。我很少做菜，很少做饭，因为平时真的是饿得不行了，也不想出去了，就在家炒几个菜而已。我觉得你的生活基本上就是工作。对，你每天见的人就是你那些团队的成员，能数过来五六个人，每天都是。每天见的人就是这些。每天就这些人，再加六七个人，那就是我妈我爸爸了。还有你那小狗。还有别提了。他那小狗被折磨的，我觉得那小狗有点抑郁了，你知道吗？小狗。就是一开始，后来熟了就好了。一开始他小狗老是这样的，就像你想，一个如果是个小女孩，她没有穿衣服，她肯定是特别害羞的嘛。真的小狗特别逗，他妈抱的小狗就是这样子的，然后就粘着就不爱看我们，完全不好意思，就太逗了，身上一点毛都没有。刚开始还挺漂亮的，还卷卷的，还挺漂亮。哦，你妈太逗了吧？然后我妈妈绞了第二次了，第一次绞的还是留了一点毛，但是我一看的时候，哎呦，我就都不敢不想去碰它的那种感觉。到昨天我是第一次看他绞成那样的，我觉得哎呦，你怎么？你妈振振有词说，这个剪完以后，它长出毛就特别好看，还可以做美容，就特别特别漂亮。关键那个小狗呢，是在我妈的美容院里面生活的呢，对，所以要给它做美容，就长好毛。因为这是韩庚养的狗嘛，我说你现在根本就不适合养狗，因为你根本就不在家，那最后的结果就是你妈妈去养。就他只能适合养一些几天都不管也不会死的那种东西。对，龙猫，我家龙猫很坚强，两天不管不死。真的，两天不管的，你给它水和吃的，两天也不会死。对啊，所以就是这种，因为你现在生活就是你的工作，所以你不可能有时间去做这些事情的。哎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年纪的男孩总会需要情感的，那你没有时间去谈情感怎么办？现在哪有女孩愿意说？哎，到我这儿报名啊！节目以后到我这儿报名。我问，真的现在女孩子啊，就是说，找一下我叫人去做一个男朋友，哪有说你就说陪我去看看电影啊，陪我去逛逛街，每天陪着我？我不去啊，我去不了啊。那他在家里面陪你啊？你打电脑，他在旁边跟你陪着你。哪有那么好的女孩？哎，有。这说的。但是有一点我觉得我必须要特别，我觉得客观的说，比如找一个像你或像你一样的明星偶像歌手演员做男朋友的话，那个女孩她内心她承受力很大，她会没有安全感。对啊，她没有，一是没有安全感，还有她承受的东西非常大，非常有压力。她不可能说是跟你在一起一两天一个星期一个月行，到以后呢她真是受不了。但是人有时候不会这么理性的去想问题的，就是你要碰到这个喜欢的人的话，你不会去想以后会怎么样的。但我很理性。再理性的人碰到感情不会那么理性的。我还比较理性，真的。我知道，我说如果要跟女孩子谈恋爱，到最后受伤的肯定是她，那我认我就不找了。你真伟大，你怕伤害别人。确实是这样，你又伤害他，你又去耽误他。你现在你的这个工作，你又不给他承诺，你给他不了，那你还不如就不找了。但是啊，我不是同性恋，啊。以后没有没有，以后还是会找。所有的我们说。所有的爱情都是我们都是祝福的，对啊，只是每个人会有自己的不一样的，对，自己喜欢的，自己所追求的。但我还是那句话，就你还没有碰到，所以你就可以特别理性的去分析。一旦碰到的话，人是不一样的。那还没有碰到我终于。可问题是你每天就生活在你的那几个什么人当中，你谁也碰不到。对
对吧？也没有时间去碰。如果要是正常的话，就30左右应该是在结婚啊，有个家。对，你听我说完。但我觉得在我这个工作状态下，我觉得还早，我还没奋斗完呢。我应该再过10年。那就是差不多奔40去的时候吗？才35、36。哦，行，35、36就是正那个成熟的时候。对啊，还比较年轻嘛。一抬头又下起雨，你是否也淋湿了表情？那个拥挤屋檐下，也许也有你。我多宁愿扔丢伞一起，机舱外落单的雨。是否也收留在眼底？如果它被风吹散，你心里相信我们也许。一直卖身体，让韩庚踏上了不平凡的追梦之路。最后把儿子给卖了，就这一句话，所以听着好伤心。从面具人到一首渔人码头，道破了怎样的心酸？我已不能回头，天那个愿意帮我。星光灿烂的背后，韩庚内心又有着怎样的煎熬？有可能我是每天一个活动，但是那时候我就觉得我累的压力的已经不行了，我什么都不想干，天天就在家里门一锁，我也不出去，除了去洗手间还有吃饭。隐身丽江，他又怎样调整心态？对，蹭饭去。对，完全我还给我来杯啤酒。强忍之后的爆发，还是深思熟虑的抉择？就哭扔了，已经就抽了都是。但也不说，还是哭。我是09年初的时候就开始，已经是差不多受不了，就开始准备想走。众多不理解背后，他又秉持怎样的态度？你团员之间也没有什么交流吧？好像交流吗？交流先。他会觉得你忘本，他会觉得公司培养你为什么会这样？爱传玩家说出你的故事，明天精彩继续。